李承安签了这份退婚书。我去，我才穿越1周，就赶上经典退婚抢断了。沈巧蝶，我若是签了他，李家必然颜面无存，到时候广陵城人如何看我？哼，3岁启蒙，11岁背不下3字经，不学武气死师傅，后开了一家食铺，3年倒闭，欠了一屁股债，让其父还债后逐出李家，成为广陵城笑话。你觉得我还会嫁给你？你签了，最多让人再嘲笑你一次废物而已，没什么区别。说到底是嫌弃是吧？但婚约我爹定的，你去找我爹啊，找我没用。李承安，本想给你李家留最后点颜面，是你自己不要，那就别怪本小姐无情。傻逼，李府丢了面子，关我屁事，反正我都被赶出来了。眼中有尘天下窄，一个上联而已，也没有多难。此联出了半月有余，无人对出。听兄台的意思，似乎很简单，有点俊俏，莫非是女的？也不像啊。这有何难？眼里有尘天下窄，胸中无事一床宽。这位兄台下联极好，是兄台刚刚所想。有感而已，让公子见笑。兄台，钟离府的3小姐正以文招婿，您这下联功底足以登上画舫，与其他才子一较高低，何不前去？没兴趣。定国公府首长宁国近半军权，古代讲究门当户对，这3小姐又怎么可能真的以文选婿，骗傻子呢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公子本有大才，自不屑与他人为伍。看公子年岁不过17、18，志向定然是考取功名利禄，成为大宁官员，为国效力。公子看走眼了。人生只似风前絮，欢也零星，悲也零星，都作连江点点平。我本野草，无意争春。公子贵姓？相逢何必曾相识。芷渊，命玉衡跟着他。殿下要不要查查他的底细？不急，晚点让厉静思去查。你记得莫要让玉衡惊扰到他。奴婢遵命。这人挺有趣，若是他成为钟离府上的姑爷，会不会更有趣？我们的人都挡回来了，出手的应该是定国公府那一位。玉京城的4大才子去了其2，樊桃花当真要让他孙女在广陵选一个夫婿？钟离若水必须是本皇子的，谁若敢站出来，本皇子就杀谁！广陵府水很深，不仅钟离祖宅在那儿，当年太傅李春甫的祖宅也在那儿。20年前失踪的那个孩子，到现在还是个谜。那现在怎么办？钟离府必须要站队，而且要站我们这一边，不会有人同意钟离若水随便选一个夫婿的。我会让玉龙会的人出动。我有技术能酿制更好的酒，奈何没有本钱。这2两银子还是母亲偷偷送过来的。李家家里的财政被李文翰的小妾一手掌控，想回去要银子显然不可能。如何搞钱呢？画舫，以文选婿，诗词。哎，我岂不是可以卖诗试试？这些诗应该能卖不少钱吧？这不是那俊俏公子的侍从吗？怎么到我这儿来了？公子，有事？我家公子请公子前去画平湖一叙。抱歉，还请给你家公子说一声，我没空。莫非是那俊孝公子拿了那对联登上画舫，但做不出像样的诗词来请教了，还想要白嫖？这厮竟然会拒绝，这可是大宁4公主相邀，多少人梦寐以求的。走一趟，说不定比公子坐在这里更有益处。果然和我想的一样。这是一首词，作价纹银100两，凭这首词定能得偿所愿。100两，你咋不去抢呢？
不过殿下看中此人，就当买来结个善缘。还是京都云锦记的马蹄糕最好吃。你这个间谍头子不是去北漠了吗？怎么忽然改主意跑广陵城来了？来看看你弄这一出以文选婿的破事儿，你知不知道牵动了多少人？成国公为他那儿子上我提亲，那厮你知道，我一直拿他当兄弟，他现在居然想要睡我。然后沈家大小姐沈巧蝶给我出的这个主意，你瞧，这效果还不错。沈巧蝶又是谁？广陵沈千山的女儿，才色双绝，可惜命不好，与李家三门那傻子定了亲，一直退不掉。那确实也是误了沈姑娘。刚才我倒是遇见了一个少年，他随口对了你出的这对联，模样如何？还算俊俏，身上流露出的那股子气质，连我都看不透。你也看不透？好呀，这样的人才有趣，哪像程家那小子肤浅。他那对联怎么样？眼里有尘天下窄，胸中无事一床宽。对的好呀，当为上宾。他人呢？我已经让芷渊去请了。公子没请来，倒是卖了100两一首诗词，说能助公子。诗词，这也没多好呢。你看看，这败家的，他卖便宜了，卖万金方能匹配。真的吗？极好，当今日之魁首，足以列入宁诗词集元100篇前50。他在哪儿？这序就是他了。不错不错，改弄的差不多都弄齐了，就差粮食。这100两真不经用，看来得多卖几首诗才行。哥，娘病了，前些日子请了郎中抓了一副药，喝了3剂尚不见好转。我本想再去请回春堂的张大夫，李家那女人不给银子。一个妾室还真是猖狂，快去请回春堂的张大夫，哥有银子。哥，你又去赌钱了？哥，你向母亲发过誓的，你……哥没去赌，这是正经赚来的，赶紧先去回春堂，请张大夫给娘看病。再信我一回，若这你赌来的钱，娘肯定不会用来看病的。李家竟然如此对待我母亲，是时候会会你们了。这么急干嘛？我已经让人去查了。还有，你弄出这么大动静，这序还要不要选？流程还是要走完。你再给我说说，她生的什么模样？这小妮子人都没见到，就看了一首词，不会真动心了吧？长相说不上很俊，也就一般吧。若是再有些身手，到丽静司来当个小密探倒是合适。你可别打他主意，他可是文人，可不会舞刀弄枪。你说，若是他家世清白，尚无婚配，我是不是要主动出击？可他是我先遇见的。哼，你堂堂一公主殿下，未来夫婿定是出自某个国公府，你想都别想。小姐，对联这一关，周夫子他们挑选出了100名才子，其中登上3楼的有26人，沈姑娘也来了。走吧，咱们去会会那些才子，把这首词也加进去，让他们看看我未来夫婿的才华。被赶出来了，穿越后我还没有来过这李府。哟，这不是大郎吗？都被你父亲逐出家门，这是什么风将你给刮回来了？东风，你这些日子在外面混着倒是长了脾性，现在竟然敢跟我顶嘴了！我且问你，我娘生病，一名李家人分文不知是吧？对啊，你能奈老娘何？你什么你？我从不打女人，你不是女人，你是禽兽，不对，是侮辱了禽兽，你是禽兽不如！不要过来！你记住了，以后夹着尾巴当你的行。若是往后你再敢对我娘、对我妹妹大声说一个字，真的会杀了你！不要过来！你打，给我打死他！打死他！为什么会这样？难道他以前都是装的？你别乱来！不要！长点记性，守点规矩，日子才能过得下去。叶子，你这是做了什么？你回来的正好，我倒是很想问问你，你身为人师，可知贫贱之交不可忘，糟糠之妻不下堂。你可知长幼有序，尊卑有别？
你可知道你的原配妻子病重，你这小妾非但没有侍候主母，反还不给枕巾汤药钱，他这是想要我娘的命，其罪当诛！非但没有责罚于他，反倒纵容其肆意妄为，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。你做了什么？能做什么？你除了咒骂你的儿子，怨恨你的妻子，你什么都做不了。身为人父，身为人夫，我为你感到羞耻。这真的是我哥哥吗？不，这就是我哥，这才是一个男人应有的气魄。只是他怎么忽然变得这么厉害了？老爷，你可要为妾身滚！李晨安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定要你生不如死！这广陵城的人都眼瞎吗？谁说李晨安懦弱不堪，是个傻子？沈家沈千山居然要退婚，还说他是广陵城最精明的商人，这次只怕瞎了他的狗眼，得将这小子推荐给公主殿下。丽静寺需要这样的人才。他那对联当真是好，还有那首词，真想快点结束去见见他。一个偷笑，一个苦笑，都怎么了？还不是我那苦命的婚约，不是退婚了吗？李家哪会同意退婚？虽然他被赶出李家，但终究是李家的种。可李晨安如此无能，你嫁给他，岂不是这辈子都再无幸福可言？不行，这是我给你做主。你们说谁能成为本次文会的魁首？这还能有什么悬念？当在咱们广陵城的3大才子中产生。可不一定，莫非你们不知道京都4大才子之首苏木心与第2的齐家天才齐之雪都来了？齐家大少爷来了，如此看来，这好事最终会落到齐家。可齐之雪的诗词上，比苏木心可是略逊一筹。你知道啥？齐国公府和钟离府才叫门当户对，苏木心出身寒门，拿什么比？莫非你们还真以为这文会选婿会从寒门狮子中产出？搞了半天，我们是来陪跑。若是能够凭着这首诗词夺得今日文魁，成为钟离府上的乘龙快婿，往后自己便能一飞冲天，成为年轻一代的新贵。到时候母亲当会成为李家正房，而今的那位正房，他也可以滚出去。一群渣渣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简直不知道天高地厚。快看，苏木心和齐之雪都做完了。京都4大才子，呵呵，也是我没在京都，否则哪轮到你们？今日不仅是我李晨东夺得文魁的日子，也是扬名之日。我若是做不了主，喂，沈姑娘，话我已经放出去了，也一定能帮你将婚书拿回来。但是毕竟不是小事，你要不再想想？毕竟是弱水密友之一，能帮他一下就帮吧，反正也不是什么大事。实不相瞒，我已经有喜欢之人，若不是这婚约，我们早在一起了。好，既然姑娘有此决意，本公子当权之美，这婚约一旦取消，你可不能后悔。小女子宁死不悔。呀，花爷爷，你怎么来啦？刚好在广陵，你爷爷就托我一件事，让老夫为你捣鼓的这场文会把把关。了解，花老大人，这是这次文会当中选出来的6首诗词，都在伯仲间中，最终如何定，就看小姐的意思。那老夫来看看。花爷爷，等等，将这一首也加进去。好词，好词啊！此词水准之高，不在老夫之下。以景抒情的词不胜枚举，但正音太多，要出彩反而很难。但这首词却让人眼睛一亮。花爷爷，你说的是哪首？就是你家的那一首《蝶恋花》，是谁写的？是谁？我想等会儿就知道了。现在我该去宣布文选魁首了。不知道这次文魁是谁？还能是谁？当然是齐之雪了。不错，我等在这儿就是想要看看苏木心与齐之雪的诗词，对文魁是谁已经不感兴趣。一群瞎眼的东西，等会儿就让你们知道广陵李晨东出来了。小女子多谢诸位的参与，经过2轮比试，而今已决出胜负。本姑娘宣布，本次文会没有魁首。莫非有并列第一？
就算并列第一，也应当加赛一轮。对啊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算什么？逗我们玩呢？恩师说钟离府三小姐之一在以文选婿，我是寒门出身，如果能成为钟离府上的狗眼，便能实现胸中抱负。可是这算什么？爷爷命我前来拿魁首，向钟离府提亲，强强联合，终于有机会向心仪之人表白。然而钟离若水说没有魁首。诸位肯定很疑惑，因为我得到了一首就算花老大儒也推崇备至的词，却不知道作者何人。什么？竟然能让花老大儒给出如此高的评价？三小姐莫不是拿以文选婿开玩笑诓骗我们？年轻一辈怎么会有这样的人？没错，若是真的，还请三小姐公布诗词。这是……既然你们想知道，那本姑娘就给你们念念，让你们知道人外有人。此词名为《蝶恋花》，你们仔细听好了。筑以危楼，风细细，望极春愁，暗暗生天际。草色烟光残照里，无言谁会凭栏意。你把疏狂图一醉，对酒当歌，强乐还无味。衣带渐宽终不悔，为伊消得人憔悴。这词不可能，怎么会有人做出此等词？好一句衣带渐宽终不悔，为伊消得人憔悴。在下相去甚远，所作之词难以望其项背，说得心服口服。若是三小姐查的此人，还望来县告知一声，在下定会前去登门拜访。只是此人所对的对联是怎样的？三小姐方便告知一声吗？他对的对联也得了3个甲上，眼里有尘天下窄，他对的是胸中无事一床宽。总算结束了。所以你真选他？那不然本小姐说话暂时算话，前提是先找到那个人。若成家来提亲，这便是我最好的借口。老夫也想知道此词何人所作。我广陵还有这样的才子，小女子也想认识认识。此人身份马上就能揭开。开阳回来了。殿，公子，查清楚了。他是谁？公子，他叫李承安。哪个李承安？回公子，就是一门3进士、父子3探花的李家的那个李承安，全广陵人传的那个傻子。不过属下亲眼所见，和其中关于他的一些传言有所不同。等等，你确定他真就是那个李承安？回三小姐，千真万确，他就是那个李承安。李文翰那长子，不对呀。今儿个我们还在竹下书院，李文翰还说家门不幸，长子愚钝。你们怎么忽然对李承安有了兴趣？花爷爷，蝶恋花就是他做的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你把今天看见的一切说一说。这李承安老夫也见过数次，怎么和这姑娘今天说的不一样啊？难道是隐藏？开阳不可能对我说谎，但他口中的李承安简直与广陵流传出来的完全不一样。一个人为何有如此巨大的变化？好，打得好，骂得也好。那是他爹，他爹就能不讲道理了？与懂道理之人述之以理，与蛮横之人示之以利。懂分寸，知进退，不迂腐，方为血性好男儿。可是说好了的，你要脱离苦海，这婚约可必须得退。不可能，李承安那个人尽皆知的废物，怎么可能做出蝶恋花？对，绝对不是他。三小姐，您说那首词会不会是他从某处抄袭而来的？你的意思是，他真做不出这样的诗词？我敢保证，他真的胸无半点墨，不然也不至于被他父亲逐出家门。沈家号称广陵城最精明的商人，如果李承安真的有如此大才，怕不是早就嫁过去了。所以沈巧蝶的分析还真有可能。你们说，他曾经会不会是藏拙？纸鸢不是说他一气呵成10来首词吗？要不，我们去看看。这不可能，他断然没有那本事，我敢用人头担保。倒不用人头担保，你那婚约现在可有动摇？不，我心意已决，只有三小姐与公子救助取回婚书，从此以后与李承安没有任何关系。你们可别被他骗了。太好了，我是说可以，作为朋友，这个忙我帮定了，最多1天，李家就会松口。多谢三小姐。倒是让老夫来了兴趣，是真是假，让老夫去一试便知。根据收集到关于李承安的信息，这段是他每天清晨都会跑步到烟雨亭外。真好，明日就去烟雨亭外见一见李承安，看看他是真傻还是藏拙。这副身体还是太弱了点儿，不过坚持锻炼应该能强一点。
还好我学过一段时间跆拳道。他这是练武？这练的是什么玩意儿？南拳北腿都没见过这种招式。我也没见过，不过明明很俊，你给我说长相一般，我觉得一般不行吗？我听说陈国公带着他儿子马上到广陵了，你要怎么应对？我夫君就在那儿，你说我怎么应对？您是花老大人？哦，你认识老夫？小子李承安曾在竹下书院见过花老大人。出门时听那树上有喜鹊欢鸣，还寻思今儿个能有什么好事。原来是能见到花老大人，实在是三生之幸。哼哼，这么能说会道，怎么没见你昨日去参加文会？小子正好有正事。另外钟离府，小子也高攀不起。哦，那你可知闻出了一首《蝶恋花》的词？小子不曾听过。装，继续装。你觉得这首词如何？啊，还可以吧。什么叫还可以？这可是恩师都赞不绝口的词，这小子真不知道天高地厚。李兄如此看不起，这么说，李兄还能做出比这首词更好的词来？当代大儒可值得结交啊，这可是求之不得的人脉，看来我得给他露一手了。既然这位兄台有此要求，我就随便吟诵一首，还请花老大人莫要见笑的好。就让老夫看看你是否有真材实料。有了，此词名为《青杏儿·风雨替花愁》，还请老大人评判。风雨替花愁，风雨罢，花也应休。劝君莫惜花前醉，今年花谢，明年花谢，白了人头。诚信2、3瓯，捡西山好处追游。但叫有酒身无事，有花也好，无花也好，选胜春秋。这词你是怎么做出来的？好，很好，你才17岁，老夫近70，你已经不选春秋，老夫却还在春秋惆怅，老夫不如你。听闻小兄弟此词，老朽惭愧。花老大人，这可使不得，不知老大人暂居何处？若有暇，小生再登门拜访。老哥就在浅墨书院恭候小兄弟前来，小生必定拜访。大清早的你怎么来了？爹昨夜来看母亲了，言语很是愧疚。听说昨夜有人找到了爹，爹让我将沈家的婚书交给你，退与不退，全凭哥决定。看来沈巧蝶说的是真的，那顽固老登都没扛住压力。婚书既然在贤侄手上，现在就交给我吧。哼，这沈千山来的还真快，我前脚拿到婚书，他后脚就来了，怕是早就在外面等着了。哥，你先回去，下午过来给哥帮忙。伯父是来取婚书的，小女无德，实在是配不上贤侄，就不耽误贤侄娶个更好的妻子，去奔个更美的前程。令女确实配不上我。说吧，你要怎么才肯交出婚书？我听闻你准备酿酒，伯父倒是可以送你几斤粮食，不过伯劝你别浪费时间。整个广陵最有名的酒便是霍家的广陵散，不说你酿出的酒如何，你觉得你能跟霍家抢市场？霍家不仅从商，更有子嗣入仕，年轻一辈，霍书凡更是广陵3大才子之首，前途不可限量。这样的人才是我女儿的良配。你说这么多屁话，婚书要还是不要？要就拿钱来买。好，好，好，年轻人不知所谓，你开个价。1000两银子。1万两？狮子大开口也不是这么个开法。不是，你女儿就值100两银子。你在侮辱我女儿！你就说要不要吧。等女儿恢复自由身，与霍书凡成亲才是大事。好，你既然想要酿酒，那我正式通知你一声，在这广陵城，你1粒粮食都买不到，1个月内，你这小酒馆必倒闭。若是1个月后没倒闭呢？好像是钟离府的3小姐，她怎么到这落魄地方来了？听这话意思，好像要为李承安出头。3小姐好，小民是沈巧蝶的父亲沈千山。哦，巧蝶的父亲。那你走吧，记得往后可不许再说这小酒馆的坏话。小人知道了。我好像听说昨日文会没有魁首，这位该不是来找我退钱的吧？兄台，在我们做生意人眼中，有一条不成文的行规。啥行规？诚实守信，明码标价，概不退回。这俊俏公子这么娘，莫非是太监？诸位，
今日在下还有事，恐怕无法招待。没事，你忙你的，我们坐坐。东家，你要的俩给你送来了，方达，跟我来。他还真要酿酒呢。若是酿出寻常的酒，一斤也就几十文钱，盈利堪忧。赚不赚钱无所谓，哪怕亏个底朝天也无所谓。本姑娘最不缺的就是钱，我可以养她呀。若是她小酒铺倒闭了，我就带她去桃花山庄，她坐在桃花亭中持一本书，我就在她身边抚一曲，或煮一壶酒。她若是做出一首好词来，我便去请了商大家谱子曲儿来唱给她听。但她至今尚不知道你是谁，你可曾想过你钟离府的身份会不会吓着她？她极有可能在知道你的身份后远离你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我觉得你还是先不要暴露身份，先让她喜欢上你。你说的有道理，那我可以上演一场英雄救美，他是英雄，我是美，就和我奶奶当年演我爷爷那样。这倒是可行。谁是李晨安？在下正是。两位官爷，这是何意？带走！等一下，敢问官爷，我是犯了何事？你自己做的事儿，莫非还不清楚？3月初3傍晚时分，你进李府行凶作恶，可有此事？萧府居然报了官！官爷，我可没有行凶作恶，我就是惩治了一个恶女人，还有我的家丁。这不叫作恶，叫什么？光天化日之下，你私闯李府，意图谋财害命，有人告发了你，跟我们走一趟。等等，此事另有端倪。老子不管有什么端倪，有事去衙门再说。且慢，你们又是何人？胆敢妨碍！李敬思大人，不知道李敬思大人在此，只是那李晨安。回去告诉你们的知府大人，李晨安本就是李家长子，惩戒几个恶奴这等小事，不劳烦他来审问了。小人遵命，走，走啊！大人，李敬思是什么？那是一群女魔头，皇帝直属，一句话能让我们死，快走！这是什么东西，这么管用？多谢公子援手。我是见你这小院清静多留了片刻，否则你而今已跪在了衙门的公堂上。你身无功名，淡泊是要在自己有足够实力自保之下方能淡泊。那日见了你的诗，很是喜欢，所以我想给你一个身份，有了它，别说街头混子，哪怕官府也不能拿你如何。还有这样的好事？不知是何身份？加入厉静司，成为绣衣使。我需要做些什么？很简单，主要是巡查民生实情，核查地方吏治。无论是百姓的生活诉求，还是官员的履职情况、钱粮账目，都在巡查范围内。另外，也会有朝廷指派的专项任务，比如查办贪腐案件、督办民生要务。这不是明朝东厂吗？这加入不得横着短？那有俸禄吗？有，每月月俸4两银子，若有办案，经费另算。好，这东西代表厉静司身份，银牌代表绣衣使，可调动铜牌密探，再大的官员你都可以不跪。我操！权势滔天啊！不过，厉静司需要保持低调，毕竟干的都是不能见光的活，万不得已下不要轻易暴露。那我这银子何时发放？你还在实习期，实习1年，等正式成为绣衣使便划发放。人也见了，走了。这就走了？再坐坐。总感觉哪里不对劲啊！我还有很多不知道的还没问呢。公子，东西都安置好了，您看还有什么要吩咐的？李小花，你要不要跟着我做事？你把家里铺子里的存粮都运到这里来，往后你和你娘就住西头那2间房。当然可以，不过公子，那月钱包吃包住2两银子1个月，如何？成，那小人现在就回去搬运粮食。粮食的事情总算解决了，接下来也该去拜访一下花满亭了。我这新酿的酒还得找个合适的代言人才行。身上显露出一种贵气，又带着不怒自威的气势。官府中的人，而且官一定不小。老大人好，小子不请自来，与老大人对酒当歌，品味人生几何。哈哈哈，你这小子说话就是好听。这位是广陵州州府刘卓。刘大人好。李公子那2首词，恩师也给我看过。李公子高才，刘某佩服。原来这位刘大人是花满亭弟子，看来是花满亭刻意安排我们认个脸，这个好啊。小子惭愧。那2首词本是随心而作，若不是落入了花老大人的眼，其实也就埋没在茫茫文海间。不提自己的才华，
反倒将恩师夸耀一番。这小子心思倒是玲珑，哈哈！你也别给老夫戴高帽子。刘卓啊，李承安这小老弟，为师很喜欢，为师不会在广陵停留多久，以后你们多走动走动。弟子明了。哈哈哈！好，倒酒，今日就对酒当歌。既然有酒，当然要有诗词助兴。刚好，那小子就先献丑，就以今日酒为题。小子刚好做了一当真，快说来听听。此诗名为《将进酒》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好诗，再诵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去还复来。刘卓倒酒，就凭此诗，老夫要狂饮300杯。小兄弟，再诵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，与尔同销万古愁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快哉！从今儿开始，你李承安就是老夫花满亭的小老弟。那老哥以后可要扶照小弟一二。听说你酿的酒比瑞露还好喝，老哥我必定去喝第一口。开业后，小子扫他相迎。我儿可正当做生意，怎落得了这般下场啊！李大娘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儿，他被官府抓了，公子救救我儿吧！别急，你先慢慢说发生了什么。公子，你买了粮后，几个恶龟冲到了我家铺子里来，他们说我们不该卖粮给你，可我儿坏了他们家的规矩，我儿与他们讲道理，他们直接动手，我儿还手，他们直接报了官，官差将我儿抓走了。公子，奴家求你救救我儿，奴家给你磕头了。哎呀，我霍家、沈家，你们欺人太甚。哟，这不是李家那个傻子李承安吗？就凭你也想要酿酒，今天就是给你一个教训。怎么想到衙门来捞人？哼，就凭你！你是哪条狗？死鸭子嘴硬的东西！听好了，我是你爷爷沈继业。没事吧，公子？还不快给我去弄死他！我家怎么会养你们这种没用的狗奴才？做出蝶恋花的就是这个李承安，坏我妻妇好事，还敢在衙门口行凶，这该是要进去了吗？敢在小爷面前嚣张，小爷就让你明白什么才叫嚣张。别忘了，你爹是沈千山，可不是沈万山。做生意就老老实实的做，要讲规矩，坏了规矩，是要出人命的。李承安，你完了，完了！哼，老子让你看看今天是你玩还是我玩。谁他娘的吃了雄心？我操！咋又遇到这傻熊了？真他妈倒霉！就是他，李承安当街殴打本公子，快抓住他！李承安，你完了你！你给老子闭嘴！官府之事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指手画脚？李公子，您怎么来了？官爷，李小花犯了什么法？误会，全是误会。是那群混混闹事在先，我们这就把李小花放了。你说什么？陈二狗，你疯了？怎么能放人？官府放人，什么时候需要向你解释了？好，好，好，李承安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件事没完。爹啊，你可一定要为孩儿出了这口恶气。华平湖出现的那首《蝶恋花》，当真是李承安所作？回父亲，女儿确定是他所作，三小姐亲口所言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那些诗词并非是李承安所作，而是钟离家给他的？就为了堵住所有人的借口。别忘了，定国公府现在是所有人拉拢的对象，而那花满亭也是钟离家请来演戏的。
诗词必然是他做的，选了傻子李承安来背锅。现在钟离一家在给他站台，毕竟演戏要演全套。伯父这番分析合情合理，侄女这才想明白，一个傻子为何有如此大的变化，理应如此。这么说，犬子这一顿倒是白受了。安心，李承安只是他们手中的一颗棋子。我听闻陈国公已经到广陵城，等他提亲不成离开后，钟离府自然不会再管李承安。到了那时，想要他怎么死，还不是我们一句话。听说他在酿酒，我霍家的产业也敢触及，纯属找死。我倒要看看2天后他那小酒馆开业，能酿出什么酒来。程哲，你可懂这首诗的意思？其他的2首你也看过了，这是他拜访花爷爷新做的将进酒，连花爷爷都激动的与他称兄道弟。现在你应该明白他的才华和与众不同了吧？可是他终究无功名，虽然诗词文章了得，但我还是觉得他并非你的良配。我们虽然一起长大，但我一直把你当哥哥，你要明白这不是喜欢，要么你当我哥，要么我们再也不见，你选一个。唉，这辈子我永远是你值得信赖的哥哥。太好了，正好有一出戏要演，到时候你来帮忙。什么戏？英雄救美。我是英雄？不，你演一恶人。消息属实吗？做不得假，酒香飘了整条街，所有人都闻到了，比瑞露都还要浓郁。一个傻子还真弄出了一些名堂。大伯，其实这也是一件好事。咱们的广陵散虽然占据了很大的市场，但在高端的市场却依旧被曲家的瑞露牢牢把控。这李承安既然酿造出了比瑞露更好的酒，只要陈国公离开广陵，李承安对钟灵家就失去了意义。到时候他这酒的方子，岂不是就落在了我们霍家手中？哈哈哈！好，这件事就交给你去办，派人去买一些他的酒回来。如果是真的，我们霍家就能占据整个市场。小姐，他真酿出酒来了。李承安，听说昨儿个二井沟巷子都飘荡着浓烈的酒香，比魏洛还好，而今恐怕已经传遍全城了。比瑞露还好，瑞露可是皇室贡品。备车。好的，小姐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还用红绸盖着？听说是花老大人的墨宝。他一个傻子，能请动花老大人来给他题字？肯定是故弄玄虚。你们知道个屁！花老大人一早就进了小酒馆，此刻恐怕已经微醺。诸位父老乡亲，我是李承安。诸位父老乡亲，我是李承安。今日小酒馆正式开业，我有幸请来了花老哥，为小酒馆剪彩。这厮竟然如此无礼，堂堂大儒，岂是你这白丁能够称之为老哥的？老夫很荣幸能够为小老弟李承安剪彩。老夫已在后院小饮一碗，老夫敢用一辈子信誉担保，此酒不仅完胜广陵散，甚至远超京都瑞露。老大人当真叫他小老弟？他的才学何时能够和老大人比肩了？既然是花老大人亲口品尝得出的结论，绝无半点假话。如此说来，他那酒还真了不得，闻着就令人陶醉，肯定是好酒，就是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售价几何？广陵散，华平春。华平春这名字似乎更加好听。你错了，酒叫什么名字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名字是花老大人亲自取的。李承安今日似乎比前些日子又好看了一些，不愧是我看上的男人。有请花老哥为小酒馆开业剪彩。吉时到！哦，
这是以花老大人的名字命名的小酒馆。不对，你们看，下面还有一行小字：榕树下小酒馆。花老大人乃是宁国文坛之精神，哪怕是他的名字，对于宁国而言也是极为圣神的存在。可李承安这小子却将花老大人的名字挂在门楣上，这是不是有些亵渎？齐公子怕是想的有些偏了。我且问你，那可是花老大人的亲笔，连他都不在乎，你在乎个什么？其实这便进一步说明了李承安内疚早已得到了花老大人的认可，否则岂会做这么多？李承安在接花老大人的事，所有人都小瞧了他。小酒馆开业，多谢诸位捧场。小酒馆酒产量有限，每日仅售10斤。为了保证进入小酒馆的客人有酒喝，每人每天仅能在小酒馆喝1两酒。还有小酒馆的酒暂不外售，只能进入小酒馆饮酒。本店不提供小菜，也禁止带入，因为我懒得收拾。最后，我宣布，华平春每两售价200文片，今日正式开业。200文1两酒，怎么不去抢？等等，广陵散250文一斤，这华平春岂不是比广陵散贵近10倍？穷疯了吧！小二，上酒。多谢姑娘捧场。这是你要的1两酒，请付200文钱。我这2人呢，你应该给本姑娘再来1两。雪儿，给钱。多谢。上酒。客官，几杯？2杯。这酒，程兄，这是我的好酒。掌柜的，再来2斤。客官，本店规矩，1人1天1两，多1钱也不卖。哪来的破规矩？你开店卖酒，本少爷又不是不给银子，强吃了你的酒。别那么磨作，快再来2斤。还请客官明儿再来。你吵什么吵？知道我喜欢这小酒馆什么吗？其一，当然是这华平春；其二，便是这里的清静。看来钟离若水是真喜欢上这小子了，当真只能成为兄妹了。他以后岂不是成了我妹夫？这酒岂不是能无限畅饮？看来不能得罪他，否则没酒喝了。三小姐好，2位公子好，坐吧，谢三小姐。做什么生意不好，偏偏要开个小酒馆？开小酒馆从货家进酒不好，偏偏要自己酿酒。听说这几日你这小酒馆所造之事正大，若不是三小姐有那慈悲心肠，你这小酒馆恐怕连1个客人都没有。做人最为重要的是要有自知之明，酒不是谁都能够酿造的，好酒更不是你这样的人能够酿出来的。看在你退还婚书的份上，我忍不住劝诫你几句，这是对你好。你弟弟的伤好了没？我这小酒馆，你若是要喝酒就给银子，你若是闲得无聊，出门左转。你简直不识抬举！我和你没有1文钱的关系，曾经没有，现在也，将来更不会有。若不喝酒，滚！用花老大人做的诗词，真当是自己的？我来救你一命，是你自己不知好歹。三小姐，我最近得了一些诗词，莫如我们一起去观摩？没空。好，那我就不打扰了。李承安，就你这破酒，真的以为会有人喝？等等，看来这位公子都看不过去了，要为我出头。他的那1两酒卖给我，这样可以吧？
这倒可以有。什么？快点上酒！这贵公子一口京都口音，还和三小姐同一桌，莫非他就是成国公府的那位大少爷？若是能与他们结交一番也好。你的那份现在已经是我的了，你想要再喝，明儿个再来。酒来了。客官，您的酒。不行，你得陪我一杯。你打得过我吗？多谢三小姐。好酒，其味甘冽，其韵悠长，其香醇厚，其势磅礴。掌柜的，今儿个开业破个例如何？价格翻倍，不3倍，让我等好生喝一场过过瘾。难道他酿的这酒当真极好？不好意思，小店规矩。有的人就是蠢，有钱都不赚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你这酒好又如何？整个广陵的粮都在我沈家手中。好大的口气！这广陵城可不止你沈家一家粮商，江南第2大粮商蔡家家主蔡正尧。李老板开业，我蔡家来捧捧场。若是李老板缺粮，可以找我。其他人怕他沈家，我蔡正尧可不怕。江南第2大粮商蔡家，没想到会来我这儿，倒是解了缺粮的燃眉之急。蔡老板光顾，里面请。喂，我说能不能打一小壶给我？我带回去。不行。哼，小气巴拉的。等着，早晚连人带酒都是本小姐的。那酒他竟然不卖出来，你说那李承安这是个什么意思？回大伯，我想是他没有银子来扩大规模。原本沈千山掐断了他的粮食，没想到又跳出个蔡正尧。这几日他小酒馆生意越发的好，我去过那小酒馆，那酒确实比瑞露还好。成国公多久会走？应该还有段时日。华平春压在咱们广陵散头上，这让大伯我有些不安心呐。现在暂时不能动他，不过也可以给他添添堵，出钱请鱼龙会的人去把他那小酒馆砸了。我说四公主殿下，你真不去尝尝？真的很好喝嘞！程哲那家伙和齐之雪为了那酒差点没打起来。这几日他俩是天天去小酒馆。所以你每天去小酒馆就是为了喝酒？才不是，我是去看人，和他太忙了，也不知道多招几个伙计，都没空看我一眼。哼，他就是个木头。看来本姑娘的英雄救美计划要提前了。你还真打算这么做？要不然呢？我奶奶可以，我也可以。那你准备让谁去？要我给你派人？不行，你身边全是女魔头，他不信怎么办？就让程哲去，他已经见过程哲了。我就安排几个家将，让程哲带上面纱。明天咱们去他那小酒馆的门前演一出戏。恩师昨日离开，将小师弟苏木心留下，让他来你小酒馆帮忙。正好我小酒馆缺人，包吃包住。还有，恩师让为兄给你带句话，小心鱼龙会。鱼龙会又是什么？100年前，宁国差点灭国，在没落之时，走出了一位布衣宰相商不应，是他将岌岌可危的宁国挽救了回来。为了监察天下，一手创立了当年让人闻风丧胆厉静司组织。厉静司只为陛下服务，为了不让皇子争夺，厉静司都由最杰出的公主掌控，辅佐新帝王。10年前，当朝宰相姬泰创立了一个和厉静司差不多的部门，他为鱼，皇上为龙。自从皇上不问国事后，鱼龙会变成了他排除异己的组织。这姬泰在朝中岂不是一手遮天？当然，不然二皇子为何敢肆无忌惮，明着争夺皇位？你这几首诗词已经传回京都，还有你这酒也是迟早的事情，所以你要小心。
操，被坑了啊！我加入丽静司，那不就成了鱼龙会的眼中钉？这身份还是不要用的好。你问小爷我是谁？鱼龙会陆二爷的大名你居然不知道？这特么刚听说就来了。俺不知道什么杂鱼会，你们是来喝酒的，200文钱1两，柜台处交钱。喝你妹的酒！你吓着了小酒馆客人，你劈坏了小酒馆的桌子，要赔钱。我赔你大爷！放开我！你要干什么？救命！救命！这不是一直来小酒馆喝酒的、漂亮的不像话的姑娘吗？我还在想怎么泡她呢。这是遇到歹徒了。陈安哥哥，小花，救人！好嘞！呀！小子们，上！剁了他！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又是哪里冒出来的人？等一下，李晨安怎么也上了？你不是个书生吗？小姑奶奶，你倒是跑啊！你不跑我咋追啊？来这讹人！我等你耳娘！不管了，给我上！姑娘，啊！快，叫他们别打了！你怕是有什么大病啊？他们是来追杀你的，你叫他们停手就能停手。不行，怎么也要将他救下来。你要干什么？姑娘，我们去后院躲躲，一会儿衙门的人就来了。好呀，你快带我去躲躲，我好害怕。小子，放开他！我妹妹被人抱着向屋里走去，还没反抗。我操，那是我妹妹！将所有人给本官拿下，统统押到府衙大牢！出现了些情况，你别出去。姑娘，可以放开了。哦。小店打烊，客官喝酒，明天再来。我不喝酒。这么说，公子是来找我麻烦的。哎，奶奶早已发了话，三妹的事只能三妹自己做主，连父母也不得干涉，也不知道奶奶怎么想的。还有酒没？现在没空，现在必须有空。我的会员还在外面，很危险。放心，跑了一个，其他全被我抓住了。想要捞回你的人，就给本公子上酒。喝酒只能去外面。你把李小花放了，她自然会给你大酒。
查清楚了吗？回舵主，查清楚了。获得画坊魁首的那首诗，就是广陵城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李承安所作。哦，还有最近在京都盛传的将进酒，也是他所作。根据我们的暗中调查，钟离若水最近频繁出入小酒馆。将消息传回总舵，不出意外，等总舵传回消息，就可以去杀了李承安。有些人不是他能得罪的。是。姐姐，我哥这个人你肯定不太了解，他呀那些过往都是装的，你可别听外面的传言。真的？当然了，我哥这个人长得又高大帅气，都说我哥三字经都不会。其实我偷偷告诉你，几年前的晚上我就发现，哥不仅会背三字经，古文诗词信手拈来，我就知道哥是装的。这件事我都没有告诉别人，姐姐你是第一个知道的。果然和本小姐想的一样，李承安就是装的。这小姑娘的话真好套，感谢沈巧蝶坚决退婚，改天请她吃饭。这女子很有可能成为自己的嫂子，可比沈巧蝶好看多了。我必须帮老哥将人设立住，先骗回家再说。骗不到。哥，这小姐姐人真好。小女子多谢公子的救命之恩。这副我见一莲的模样，楚楚动人，可比沈巧蝶好10000倍。该怎么把她骗到手呢？姑娘客气了，歹徒已经被官差捉拿，不过跑了一个，你往后出门得小心一些。跑了一个，肯定是程哲那厮，跑得好呀。那如何是好？公子，能不能麻烦你送我回家可好？还有这好事？这可是拉近距离的好机会啊！我现在是个淑女，不能乱动。奶奶说，在男人面前要表现出自己的柔弱，如此才能更加激发男人的保护欲望。这姑娘这么拘束，不能一路什么话都不说就坐过去吧？那这独处的机会不就白瞎了？你这马车挺不错。操！我在说什么？那我送给你。没别的意思，毕竟今日你救了我一命，算是报答你的救命之恩。我可没地方养马，姑娘的心意我领了。那我往后能不能多来你那小酒馆坐坐？不过我不喜欢喝酒，就喜欢宁静安然。当然，若是能够在你那后院坐坐就更好了。巧熙说他没什么朋友，其实我也没啥朋友。我想我和他能够成为朋友，如何？巧了，这简直是自己送上门的小白兔啊！巧熙这个丫头还真会给人添麻烦，以后家妹就劳烦姑娘照顾一二。好呀，钟离若水，你真棒！以后天天在他身边出现，这感情就有了。这姑娘家是个大地主啊！姑娘，你进去吧。我明天就去你那儿找巧熙玩。好。咋了？你还没问我的名字。装熟女真累啊，可憋死我了。怎么了？嘻嘻，那场戏呀，完美无瑕。你还真那样做了？本姑娘既然说了，便要去做的。如此说来，黑已经知道你就是钟离府的三小姐。没呢，那木头看似精明，实则还真有些愚钝。我骗了他，我告诉他我叫钟若若。你们两个真会玩啊，他信了？当然，我给你讲讲，可有意思了。
有没有受了委屈？少爷，有些奇怪呢。我们被那些官差押到府衙之后，没多久我就被放了出来，也没人审问。然后就有一个捕快，好像叫陈二狗啥的，他给我说了一句话。他说了啥？他说让小人带一句话给少爷，说有人对少爷这小酒馆有些嫉妒，所以让那些人来铺子里生事儿。是谁？陈捕快还在审，如果有了消息，他会来告诉少爷一声。我知道了，小花，你喜欢使啥武器？刀。明天你去段铁匠那儿找他打一把刀，你用的趁手的刀。多谢少爷。丽静司密探翠花拜见绣衣使。有何事？上面来了一个任务，需要绣衣使去执行。我才刚当上绣衣使，这任务就来了。丽静司长老会命令着广陵州绣衣使即刻执行以下任务：刺杀鱼龙会广陵州舵主宋元平，任务期限10天。令：宋元平是宁香阁老板，年40，江湖人士，善使一对判官笔。初步评估其武力值为8境下阶。我操，这鱼龙会与丽静司是死对头，我还寻思人家鱼龙会别来找我麻烦，去不了上面给我的第一个任务，居然去杀人家一舵主。哪个翠花呀？这武力值8境下阶是什么意思？大人，你究竟是怎么当上这绣衣使的？别问，你先告诉我。江湖武林中人将武道境界分为9境3阶，最低就是9境，最高并不是第1境，而是大宗师。那8境下阶厉害吗？算不上厉害，不过打你大致可以打10个。这他妈不是开玩笑吗？我手上就一个李小华，拿什么跟兵强马壮的鱼龙会打？如果我没有完成任务，会怎么样？长老会派人亲来，顺便砍了你。少爷，我们来这儿干嘛？踩点。陛下，陛下！爱妃。哎呀，你这人都叫你陛下，你偏偏……你飞下来的？是呀，你没事吧？有事。少爷，少爷，你醒醒！将他送到我房间。醒了，说吧，你装晕接近我有什么目的？我没装。天下没有人能骗过我的手。你装还是没装？我一摸就知道。你没摸我呀？你不是晕了吗？怎么知道我没摸你？古人也有这么多套路。你摸了我哪里？信不信本姑娘一剑宰了你？姑娘，我觉得我们可以了解一下。我不喜欢你这个人，太狡猾，还无耻。姑娘对我太了解了，我就想问问姑娘，你是几境几阶？本姑娘3境上阶。怎么，看你也不是高门大阀的子弟，莫非想请本姑娘给你当护院？哼，3境上阶，这是个大高手啊，能打好几个宋元平吧？你们江湖中人是不是银子给到位，就能受委托去杀人？我不是江湖中人。那姑娘是什么人？本姑娘是鱼龙会的人，吃的是皇粮，岂能为了银子去杀人？我操！我操！不会进狼窝了吧？随便遇到个姑娘，还是鱼龙会的高手。你知道鱼龙会？不知道，就觉得这名字听起来好厉害的样子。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苏木心。苏木心，京都4大才子之首的那个苏木心，苏公子。这都是虚名，不值一提。不，奴家早已听闻苏公子的大名，尤其喜欢苏公子在去岁中秋时候做的那首《一剪梅·中秋月》。奴家下山之后去过一趟京城，却听闻公子来了广陵城，于是
于是奴家便来了这里。奴家当真没料到一盆水正好泼到了公子，这或许就是天意。这么狗血的吗？遇见了苏木心的狂热粉丝？不对，这何止狂热啊，简直要倒贴啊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奴家嵩山剑院慕容河。奴家此次下山就是想寻公子，不过公子放心，奴家紧紧跟在公子身边，保护公子的安全。保护好啊！可我不是苏木心啊，不过苏木心可是在我那儿的，要不先忽悠回去。我脸上有花？不是，我觉得你比花还要美丽。神经病！那啥，你有未婚妻了没有？我尚未立业，哪里来的未婚妻？太好了，苏哥，你要老婆不要？只要你开金口，我待会儿给你送来。巧心妹妹，正巧路过，便进来看看妹妹。我见外面没几个客人了，今儿个的酒卖完了，生意越来越好，但这画屏春每天的产量还是只有10斤。哥哥说的扩大规模，只是哥哥还没攒够买地的银子，估计要等到明年。我家倒是有许多闲置的土地，咱们不是朋友吗？如果你哥哥真有那打算，我可以将地借些给他。不太好吧？这可太好了，把酿酒作坊建在桃花山，就能天天见面了。奶奶说这种事得趁热打铁，铁不热了可就敲不动了。我有银子可以给，借给他。那等我哥哥回来给他说说看。你哥哥他去哪里了？这个可不能说哥哥去了凝香馆，万一给姐姐留下坏印象就不好了。我家公子他去了凝香馆。他什么时候去的？估计快到了，小姐姐。哥哥是跟着苏木心、苏公子一起去的，一定是苏公子蛊惑了他，不然哥哥哪里会去那种地方？根据我知道的，李承安从来没有去过青楼，而苏木心在京都可是青楼的常客。那么纯洁的人，可千万别被苏木心带坏了。你去一趟凝香馆，将他带回来。小姐，我不认识他呀。你就在凝香馆里去喊，一定要将他给带回来。莫非这些日子没去京都怡红楼，香儿姑娘想我了？你知道这凝香馆的老板吗？不知道。逛青楼不找姑娘，你管人家老板干啥？我来干嘛？当然是踩点认人来杀他的。哎呦，钟离少爷，您可许久没来咱这儿了，莫非是约了婉儿？本少爷今天正好带几个友人前来，将宋元平叫来，今儿个婉儿安排给。三妹态度已经明了，都给奶奶写信了，这小子极有可能成为自己的妹夫。他丫的居然跑青楼来了！走走走，甲子1号房，记得将宋元平叫来。看来今天没白来啊，还真能等到宋元平。我咋感觉你今天怪怪的？放着楼子里的姑娘不看，你看门口干啥？这门好啊，得看。你们记住了，只要钟离少爷来了，他要任何姑娘都要无条件的满足他。奴婢记住了。此人就是宋元平，也算让我知道了刺杀的目标。等他出来的时候，再跟着看看住在哪，再详细制定刺杀计划。哟，这不是李家那个傻子吗？啊，不对不对，现在应该叫李老板才是。你是哪家的傻子？本少爷是霍家，牙尖嘴利的东西，小爷差点上了你的套。本少爷姓霍，名子亏，听说你酿的那画屏春挺不错，明儿个将你那酿酒的法子交给本少爷，本少爷可饶你一命。我若不交呢？那本少爷就打断你的腿，将你丢进画屏湖去喂鱼。小舅子，你过来。你别嚣张！霍少爷，小心！你怎么？你想打我啊？明天下午吧，你来小酒馆，如何？好，今儿晚上本少爷宴客就放你一马。明儿个你若是不懂事儿，可就没这种好事儿了。哼！不担心，
我就担心他不来，来了你能怎样？我真的会打断他的腿，将他丢进画屏湖喂鱼。李晨安，三小姐叫你回家了，你出来。你若不出来，本姑娘可就杀进去了。这是来被捉奸了？谁是李晨安啊？这下可出名了。不对啊，这名字听着怎么如此熟悉？三小姐，就是钟若若，你见过？钟离若水没有告诉她真名字，你们这是玩的新花样吗？我们才真正认识第2天，就让剑舞把他从青楼带回来，是不是有些不妥？罪魁祸首还是苏木心，自己去青楼就算了，可别把李晨安给本姑娘带坏了。若若，久等了，今晚有点事，公事。四公主临走前还给她安排了任务，原来不是单纯的去青楼，那还好。其实将你换回来，是我有些事情想和你商量一下。啥事？酿酒的地方我可以租借给你，对酿酒我不插手，只管分钱，如何？这好啊，直接节省了我2年时间。你若是信得过我，这件事咱们倒是可以好好记忆。我当然信得过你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天色不早了，我先回去了。你去宁香馆的时候，他在干啥？他在1楼喝酒。不过我去的时候倒是恰好遇见了霍家的霍子圭在挑衅李公子。霍子圭？对，霍子圭还说明儿个要去他那小酒馆，说如果李公子不将酿酒的法子交出去，他就会打断李公子的腿，将李公子丢去画屏湖喂鱼。这霍家简直是不知死活！明儿一早你去小酒馆，他若真敢来，你去打断他的腿，丢去画屏湖喂鱼。好。不过小姐，李公子不会武功，他身边也没有会武功的人，这终究不是个办法，不如让吴老出手去教他，虽然成不了高手，也能有个自保的手段。好主意，吴老，李晨安就拜托你了。好嘞，小姐。我怎么在这儿？这是刚才被劫持了？到底是谁要劫持我？大概率是霍家。霍家为了得到华平春酿造法子，这是要不择手段了。前辈，你是江湖高人，我就一小酒馆的小老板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不知道前辈将在下鲁到此处有何吩咐？三小姐让老夫教她，可她已经过了习武的最佳年岁，老夫该如何教呢？前辈，有什么事其实好商量，比如我们完全可以在小酒馆里喝一杯，然后你说说你的意图。若是我能满足于你，肯定尽其所能的去满足。有了，教这小子轻功吧，学会了我独步天下的乘风步，2境以下的高手也很难抓到他。毕竟钱财乃身外之物，我呢也还年轻，还眷恋余生岁月。小子，老夫准备教。我记得昨晚给了歹徒1板砖，没想到老头那样都没事。慕容姑娘，是你救了我。李晨安，吴老先生为何要教他武功？我也没看出来他是学武的料啊。还有，他竟然敢骗我！我操，被发现了。在下正史。李晨安，你为何要冒充苏木心？哦，对了，你想不想要认识苏木心？或者说，你想不想和苏木心在一起？你有办法？走，去我的小酒馆。苏木心是我酒馆的掌柜，你若愿意，就在小酒馆当个护院。如此一来，接触多了，也能日久生情，如何？好。陈国公离开广陵城了没有？昨日已经离开，那就再等10天。
等钟离府的视线从李家那傻子的身上淡去。好，只是昨儿晚上子规回府的时候去找过我，他想今天带人去李承安那小酒馆，将酿酒的法子拿到。胡闹！没看出来这是李承安在戏耍他吗？取酿酒法子之事，就交给小侄去办。说说看，你准备怎么去办？上次小打小闹，这次直接让鱼龙会全力出手。好办法！你告诉宋元平，霍家取得华平春后，7成利润归丞相大人，1成给他宋元平。我霍家只要2成。就按照你写的这样来，啥时候去看地？银子待会儿就去8府钱庄过到你的户头上。若若，你得想清楚，按照计划，你需要一次性拿出1万两银子，还有50亩的地。你想要回收这笔投资，至少需要2年。反正这事儿就交给你去办，其他的我不在乎。面对这么好的投资人，还能说什么呢？只能连钱带人一起给骗了。要不我现在带你去看地方，顺便你也去桃花山庄里坐坐，往后就住在山庄里，距离近一些也方便，如何？引狼入室，还有这好事？可以，不过具体实施还需要等几天。为何？我有一个任务在身，时间就剩下8天了。什么任务？杀一个人，宁香阁老板宋元平。那现在先去看看认认路。好。这里就是桃花溪，发源于桃花山上。你说酿酒需要好的水源，我觉得这里不错。这溪水两旁所有的地你都可以用。我寻思在修建那些作坊的同时吧，才能够桃花山庄修一条路过来，这样就方便我们能乘马车时常到这里来看看。这小富婆简直太懂事了，绝对不是报答那日自己的一报之恩。不急，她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不急，等这一切都变成自己想要的模样，她逃不出本姑娘的手掌心。好像扭到脚了，小姐，我帮。若若要是不嫌弃，要不我帮你看看。那就有劳李公子了。若若，这样行吗？舒服吗？那要不另一只脚也给你按？好呀。小姐，该回去了。剑舞姑娘说的对，若若，我还是先送你回去吧。这是从安南送来的燕窝，在安南售价1盏10两银子。安南距离广陵3000余里，送至广陵1盏20两银子。天下贝母以蜀州为最，采于深山之中，送至广陵一钱就是2两银子。听说你那小酒馆一日也就赚20两银子，连本夫人面前的这一罐燕窝都比不上。人呢，要有自知之明，癞蛤蟆永远都吃不到天鹅肉。人呢，要有自知之明，癞蛤蟆永远都吃不到天鹅肉。娘，你在说什么呢？你怎么会到我这桃花山庄来了？娘再不来，恐怕还真给咱们钟离府找了个好女婿。钟离府三小姐，我操！这是我的事，奶奶早就说过，我的事我自己做主，父亲对此都未曾反对。
你何必要来干涉？真当自己生出了翅膀来？你是我生的，我还管不了你了？钟离府是何等的存在？是他那样的穷酸少年能够跨进来的吗？你学你奶奶什么不好？为什么偏偏学了他这种偏执的性子？你在画平湖闹了一出以文选士的笑话还不够，居然胆敢带一个男子回来，他算个什么东西？被李家赶出了家门，去赌房欠了一屁股债，还是靠他爹来帮他还。每天赚2两银子和赚20两银子又有何区别？别再缠着我女儿，你不配。实话告诉你，二皇子已经看上了我女儿，我已经答应了，他是要进宫的，你得跪在地上称呼他一声娘娘。你说什么？你答应二皇子？没错。你可别哭，哭就会变成小花猫，可就不好看了。夫人，其实你不配做他的母亲。你那种燕窝或许很贵，你说起来也头头是道。我倒是觉得你对燕窝的了解比对你女儿的了解更深一些。你知道你女儿喜欢吃什么吗？你知道你女儿的兴趣和爱好是什么吗？你了解你女儿的性格吗？你问过她夏热冬寒吗？作为晚辈，我当然是没资格在你面前说三道四的，但作为若若的未婚夫，我还是想对你说一句。我想说，你所希望的，在不久的将来我都可以给她。她曾经从你那里未曾感受到的亲情，我同样会给她。你放开他的手，成何体统？你给他一个小酒馆的小掌柜，你能给他什么？用花言巧语骗我女儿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。本夫人依旧那句话，钟离府的门槛不是你李承安能够迈过来的。来人，将这人给本夫人赶出去。娘，我和他两情相悦，奶奶早就说过，我的事你们都不得干涉。甚至奶奶还为了我修建了这处桃花山庄，这里是我的地方，你没有权利在这里将他赶走。什么时候钟离府需要你来做决定？你当奶奶已经死了，你若是不待见他，请你离开。我的夫婿，我做主。好你个钟离若水，为了个野男人，连娘都不要了。你可知道，这都是娘为了你好。是真的为了我好，还是为你荣家？娘，你要搞清楚，我姓钟离，你也是钟离府的夫人。你现在，请你离开，这是我的山庄，要不然我就给奶奶写一封信。好，好，我管不了你了。但你想要嫁给他，不可能。小侄送夫人一句话：莫欺少年穷。我真的不是想要瞒着你的。傻丫头，我知道你出自怎样的人家，你姓什么，这些对于我而言都不重要。我喜欢的是你的人。另外，我这人吧，不会去惹事，但也不怕事。好，还有，我娘说要我嫁给二皇子，你也不要在意。钟离府不是他说了算的。好，我奶奶不同意，就没人敢要我嫁谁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将作坊建设起来，让他们知道华平春终有一天会春满人间。好，我会的可不仅仅是酿酒。你还会些什么？一步一步来吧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夫人，小姐她决定不了，我才是她娘。我让她嫁谁，她就必须嫁谁。可是老夫人那里，要不要派人杀了李承安？不行，这样就与女儿的关系更加雪上加霜，而且怎么也绕不开蟠桃花，还会与钟离府貌合神离。不能杀，但二皇子他们可以。李承安必须死。准备一下，我们尽快回京都。我想要和若水走在一起，就不得不考虑身份问题。门当户对，这在古代是绕不开的。当官是不可能的，那就只能走商这条路了。建立一个商业帝国，大到能够掌控一国经济命脉，
这样就能和钟离府对等。以我的能力，在这个时代不难。这玩意儿是从哪儿来的？这难道是一本很厉害的武功秘籍？哪儿来的？天上掉的？明明问问慕容河。又来，跟我走。这个老人，他不是钟离若水的车夫吗？去哪儿？华平湖畔。这半夜的干啥？教你武功。这东西是你给我的吗？没错，很厉害的内功心法。怎么练？想怎么练就怎么练。你是在逗我？不二周天诀神奇之处就在于，每个人领悟之处的不同。老夫所看见的，你未必能够看见；你看见的，老夫不一定能看见。所以随缘。你现在看不出来，就先练武。怎么练？练武就是先挨打，挨得多了，自然就能躲。我怀疑这老头子就是报复我那一砖头。这小子，难道真有天赋？不知不觉，我竟然跟着练了一个晚上，不但没有困意，还神清气爽。这内功这么厉害，反正都到这里，从现在去跟蔡正尧商量下粮食供应。哟，这不是欺世盗名的大才子吗？看看你这张脸。陈国公离开了广陵城，钟离府估摸着也对你失去了兴趣，终究是被人揍了吧？这人啊，终究得清楚自己有几斤几两。本姑娘还是好言劝你一句，有些高枝，不是你这样的蝼蚁可以去攀的。你李承安就是个被李府赶家门的弃子，你若是老老实实当个废物，或许还能平安一辈子。莫要以为你做了一首词就当自己真是文曲星下凡，那首词只有你才知道是何人所作。莫要以为你能骗过天下人，纸包不住火，终究有揭晓的那一天。到时候你会再次成为广陵城的笑话。你就是一朽木，可别真当自己是梧桐树，凤凰不是你能够引来的。你他娘大早上有病吧？你家是忘了把你拴住了？大早上跑出来发癫。还有，我是朽木，可没想过去引凤凰，但以你这样的麻雀正好，你说呢？大爷这高枝也不是你能攀的，纳你为妾倒是可以，如何？你找死！倒是柔软，却如枯槁。你给大爷我当妾都不要！李承安，你找死！鱼龙会出手，你李承安焉有命在？还真当钟离三小姐会护着你，痴心妄想。过几日霍叔方从京都回来，霍家将向沈家提亲。等本姑娘嫁入霍家，你那酿酒的法子，本姑娘会亲自去掌握。当霍府的华行春名扬天下的时候，你李承安坟头的草，恐怕都一人高了。舵主，总舵的消息传回来了，丞相只给了我们一个命令。什么命令？李承安死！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霍家也花了重金请我们出手，倒是能一举两得。舵主，总部说给我们派了一个3境上的高手，到现在还没来，我们要不要等等？不等了，那李承安就是个普通人，而且我们还有4境下阶的吕老出手，任他有天大的本事，也插翅难飞。舵主，总部还有一个命令，如今厉静司在广陵城的人已经解决了7七8八，其余人都藏了起来。总部命令我们找到厉静司花名册，将剩余的人一网打尽。本舵主记得广陵城的厉静司花名册
掌握在一个叫翠花的女子手中。既然如此，这件事今晚一起做。既然命令下来了，召集人手，是，让他们今夜全部集合，倾巢而出。大人，这是任务的最后一天了，属下提醒一下。可我真不喜欢杀人啊。那大人就等着被长老会杀呗。反正广陵绣衣使换的也挺勤的。我本以为江湖离我很远，却没料到，原来我就在江湖的岸边。小花，少爷，小人在。走，换衣服，跟少爷干活去。少爷要去干啥？去杀个人，一个该死的人。少爷，要杀的人在这里面。没错。少爷，人有点多啊，我们两个能行吗？我也没想到人会这么多啊，难道宋元平知道我今天要来杀他？不应该啊。不管了，今天是最后期限，不上也得上。放心，你少爷我早就计划好了一切。待会儿你冲出去，巡营处点一把火，你记住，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，且战且退，然后退到宁香馆。然后呢？若是你还活着，就跑，往府衙跑。那岂不是自投罗网？放心，到府衙你就安全了。少爷会捞你的。好，少爷，我去了。今晚的任务你们都听说了吧？本舵主再强调一遍，待会儿周作带几个兄弟去一趟二井沟巷子里的小酒馆，其余人皆可杀掉，但务必将李承安活着带回来。逼问出酿酒法子再杀。属下领命。接下来咱们说另一件事。四公主前段时间在广陵，似乎要重建广陵城丽静司，绝对不能让丽静司死灰复燃。找到叫翠花的女子，拿到花名册，斩草除根。舵主，这件事交给我去办就行。很好，行动吧。莫舵主，着火了！小员外起火了，火势极大！小姐，那个宋元平就住在竹雨小筑，那地方是鱼龙会在广陵城的分舵所在。我去刺探了3天，里面有大致16个江湖人士，武功最高的不是宋元平，而是一个独眼的吕姓老者，4境下阶。如果李公子那任务是刺杀宋元平，他根本没有丝毫机会。宁楚楚为何会给李承安一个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？不对，这任务就不是给李承安的，而是要我出手帮他铲除广陵城的鱼龙会分舵。好你个宁楚楚，为了你的太子皇兄，连亲闺蜜都利用。你去告诉吴老一声，就说他徒弟有危险，你带他去，他知道怎么做。好。哎，喂，你哪个堂的？舵主下了命令，所有人都来救火，你干嘛呢？啊，我啊，是舵主让我过来传句话。什么话？下地狱去问他吧。有刺客，抓刺客！你们继续灭火，老子去收拾了他。是。鞭子扎手，多来点人。如此看来，李承安怕是已经来了。这不废话吗？除了那傻弟子，谁会跑来这儿放火？问题就是咱们去哪儿找得到李承安？吴老，您看，估计李承安逃往了那个方向，他们在追。那老夫去也！吕先生，这是敌人的调虎离山之计。舵主，莫非是丽静司的人干的？得详查，毕竟这丽静司分舵的绣衣使都没了，曾经那些高手都离开了，剩下的都是些乌合之众。本舵倒是觉得这事有蹊跷。那除了丽静司，还能有谁？说不准是从丽静司离开的某个江湖中人。毕竟，若是拿到了咱们鱼龙会的名册，
也能去丽境司领一大笔的银子。于老，你去守着院子，我去密室看看是否有缺失。好，好机会。慕容鹤说过八剑下能打，但也不太厉害。这么也不行，我可以出奇制胜啊！我操，动不了了！这就是传说的葵花点穴手。我果然不是当刺客的料，我还是要死在这儿了。可惜钟离若水那么漂亮的姑娘，我仅仅是摸了摸手。少年，大意了吧？你没有丝毫内力，就一普通人，居然也敢来行刺本舵，勇气可嘉，但实在是自不量力。我说，咱们是不是可以好生谈谈？这丽境司当真是穷途末路了，居然委任了一个寻常少年当绣衣使。你说说，我们能谈啥？说到这个就来气，我也被骗进去的。宋舵主英明神武，我可以弃暗投明，成为我们鱼龙帮的密探，如何？鱼龙会不需要你这么笨的密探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苏木心，京都四大才子之一的苏木心。正是。如此说来，花老大人当真是选择了站在太子的那一边。老师如何想的我不知道。既然是苏木心，本舵倒是觉得可以合作。只要你以绣衣使的身份将剩余的丽境司密探召集起来，本舵就放了你。你觉得如何？我觉得不如何。我都以为玩完了，没想到不二周天诀这么厉害，帮我冲开了穴道。你想利用小爷？小爷现在就告诉你，老子叫李承安。你这个老东西，还想叫小爷弃暗投明给你当卧底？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你他妈配吗？也不知道小花有没有顺利逃脱。还好下了雨，路上也没人，否则就我这样，估计会吓坏很多人吧。没想到苏木心这小子的名头这么好用，借了2次，产生了极好的效果。往后遇到不妙的情况，还用他的名字。还要多感谢我那个便宜师傅，不二周天诀真好用。这条回家的路，为什么今天感觉特别长？宋元平竟然死了！不仅死了，我们赶过去的时候，发现整个鱼龙会分舵死伤殆尽，几乎没有活口。还真是巧了，刚让宋元平去杀李承安，他就被杀了。有没有可能是李承安杀的？大伯，不是我看不起他，100个李承安都灭不了鱼龙会分舵，必须是他。大伯说的对，不管谁灭的鱼龙会都不重要，我这就去逮捕他这个凶手。霍家原本已经和宋元平谈妥，却不料就在当晚，鱼龙会上下被全灭。霍家怀疑李承安所为，不过为父倒是觉得李承安没那本事，曾经学拳3年都没有入门，他凭什么能杀宋元平？更不用说宋元平身边还有一个高手吕先生。霍家邀请为父去一趟，他们对李承安在桃花溪畔建作坊有些担忧，一旦让他成功了，足以动摇霍家酒水的地位。你与三小姐熟悉，去探探三小姐的口风，弄明白那块地是卖给李承安的，还是三小姐送给他的。另外就是三小姐而今究竟和李承安还有没有往来，这事儿很重要，关系到霍家下一步的举动。另外，霍书凡已经在回来的路上了，你与书凡的事到那时也将正式确定，未来你就是霍府的少奶奶，这件事定要用心。女儿知晓，女儿会去探一下三小姐的口风。一旦确定三小姐与李承安没有关系，为父估计霍家要准备亲自对李承安动手了。你终于醒了，让你担心了。我睡了多久？3天。那确实很久了。可不是嘛，真的吓死我了！以后千万不要那样去做。你要记得，你还有我。不过你也真厉害，竟然真杀了宋元平。霍传明想要以你失踪为由抓捕你，被刘知府挡下了。连小花怎么样了？他中了2刀，一刀在手臂，一刀在大腿。我也请了回春堂大夫去给他敷了药，想来已无大碍。小子，醒了，倒是出乎了老夫的意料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该说你命大。
把手伸出来，干啥？老夫给你把把脉。你还会看病？不是看病，你小子居然有啊！师傅，我是个男的。为师说的是你体内有内力了，也算是因祸得福。现在你不二周天诀已经入门了，这才入门？你知道入门有多难吗？自从老夫领悟不二周天诀后，老夫门派中这30年再也没有一个弟子领悟。老夫找了30年的徒弟，只有你入门。不二周天诀与其他内功不一样，看的是缘分。哪怕你已经错过练武的最佳年纪，入了门，实力也会突飞猛进的增长。我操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绝世武学？你招收这些广陵城的小痞子干嘛？他们毕竟是混混，真的能调教出来？可不要小看他们，他们都是孤儿。像他们这样的人，对他们好一点，他们真的会将命交给你。酿酒坊建成后，肯定会引来一些人的亏许，我需要他们去帮我做一些见不得光的事情。剑舞姑娘，能帮我找一些江湖女侠吗？不知公子要这些人来做什么？我要重建广陵城的丽静司。丽静司不是还有一些密探吗？我不信任，所以要重新组建自己的信任。我宗门的师妹们的确到了出山的年纪，我会传信回去，没有意外他们会来相助于你。跟他们说，俸禄我开。小姐，沈家小姐求见，小姐见还是不见？那就见一见，看看她是代替谁来的。今儿怎么有空来我这儿了？近日听到了一些闲话，所以来求证一下。哦，我倒是好些日未曾出门了。外面说的是何闲话？还不是那李承安，他要在桃花山建酿酒作坊。外面有说是三小姐低价卖给他的，也有说那地是三小姐您送李承安的。那传言有损三小姐的名声，我岂能充耳不闻？所以特意来问问。那地我是卖给他的，毕竟画坊他帮了我一把，另外又救过我一次。钟离府没有欠别人人情的道理。果然和我分析的一样。李承安与三小姐并没有关系。我们猜测的没错，李承安并没有攀附上钟离府这棵大树，霍家就能择机对李承安动手。不过那家伙很穷，兜里没啥银子，我也还没收到钱，约定2年之后他再付钱给我。对了，那李承安若是将他的画屏春大量上市，这对霍家的广陵散可不是个好消息，所以我才来想问问三小姐您的态度。我又不喜欢喝酒，广陵散也好，画屏春也罢，又与我有什么关系？倒是我忘了，若是霍家以雷霆手段向李承安出手，到时候霍家收了他那酿酒的作坊，我知道三小姐您不缺银子的，但霍家的心意是双倍甚至数倍奉还买地的钱。还有这种好事？到时候只要三小姐能袖手旁观看看戏就行。太好了，果然三小姐与李承安并没有什么关系，欠的人情也还完了，那么李承安就可以。父亲，我觉得不急，我倒是有个更好的主意。什么主意？等李承安将作坊建立起来，等他在那处作坊里酿造出画屏春，毕竟我们不知道画屏春如何酿造。好主意，到时候霍家再出手，直接将他的作坊和作坊里的匠人一并接管。从此以后，天下依旧有画屏春，广陵却再无那傻子李承安。为父这就去将这件事告诉霍家，让他们再等等。怎么了？我要离开广陵城一段时间。去哪儿？去京都。猜去干嘛？二皇子当真要向钟离府提亲？不是，奶奶回我的信了。奶奶说我做的不错，同意我们的事了，叫我回京城一趟。等我回来就和你成亲。当真？他说他在京城也听说了你的名字。花老大人抵达京都之后，邀请了太学院和国子监的6位大儒一起欣赏你的词。奶奶还邀请了花老大人去府上做客，花老大人都把你夸上天了。要去多久？短则2月，长则3月。这么久，不会有诈吧？你放心，朝廷的争斗越发严重，钟离府都不会参与，奶奶更不会让我嫁给任何一位皇子。奶奶已经表明了态度，我奶奶可是蟠桃花呢，真正的大宁第一人。蟠桃花？我听刘柱说过，大宁40年前的奇女子，真正的武道大宗师，一人一剑杀穿了整个敌营，手下全是让人闻风丧胆的江湖怪物。我不在这段时间，你可不能沾花惹草。想什么呢？弱水3千，我只取1瓢而已，有你，我这辈子就足够了。这可是你说的。低头。端午文会地址你知道在哪儿吗？画屏湖的一个岛上，需要乘船上去。不过那岛是有主人的。谁？商帝商大家。这又是谁？宁国最为有名的音律大师，许多著名的曲调都是出自他的手。
你知道现在青楼最火的曲是哪一首吗？就是你所做的那首《蝶恋花》，曲是由商大家亲手谱的。走，咱们去见见那位商大家。干啥？当然是为咱们新酒桃花酿打广告了。到时候做上100个横幅，让所有人都看见桃花酿。要喝酒里面走。你这个傻子，什么时候还成了一个盲人了？盲人？你才是盲人，你全家都是盲人。本少爷的确是盲人，听说你诗词文章了得，明儿个端午文会，可敢前去和本少爷一战？你谁啊？本少爷霍书凡。哦，不认识。你和我前妻在一起干啥？啊，我不该问。休都休了，这女人不祥，谁跟她站在一起准倒霉。李晨安，别大呼小叫，像个怨妇似的，不然人家还以为我们藕断丝连，偷偷做了些什么。再见，以后最好别来我这儿，我怕若若误会。家主，外面有3人求见。老夫今日不见客，让他们回去吧。家主，那2个少年，一个是京都来的苏木心，另一个说是叫李晨安。说，有个少年叫李晨安，将他们请进来，将老夫那罐毛峰取来，煮一壶茶待客。奴婢遵命。16年未见，还以为你死了。你都没死，我哪敢死？不过桃花山上的墓地我倒是选好了。这桃花岛上的墓地我也选好了。你们谁是李晨安？晚辈就是李晨安。哈哈哈哈！花老头说你是他见过的最有才华的少年，老夫也见过你所做的蝶恋花，很好，请坐。春兰上茶。老夫一直想要见见你，今儿个你来了，老夫倒有个不情之请，不知道李公子是否愿意？商老请讲，只要晚辈能做到，那一定会全力以赴。好，去笔墨纸砚来，要最好的。我曾经和花老哥说，诗词这东西它真的很简单。今儿个到商大家这里，久闻商大家是谱曲名家，我倒是不想写词了。那你准备些什么？我也准备做一首曲，但不是商大家您所谱的曲，而是一种适合于唱的题材，我称之为散曲，也或者叫诗歌。你要开创一种全新的文体。我这是要亲眼见证一代大家横空出世。这傻徒弟在给自己增加难度啊！你就做一首词，敷衍一下商老头，不就完事儿了吗？李公子请。天净沙，笔边扫尽痴云，歌声唤醒芳春。莺莺燕燕春春，花花柳柳真真，世事风风韵韵，娇娇嫩嫩，停停当当人人。好诗歌，绝无仅有的好诗歌。华满庭对你的评价还是太保守了，就凭这一首，你李晨安这3个字必然载入史册，这是流芳百世之伟大创举啊！最后几句叠词堪称点睛之笔。李老弟，这幅字可愿送给老哥？前辈，可别叫我前辈，我和华满庭是莫逆之交。他既然将你视忘年交，那你便也是我的忘年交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有这么厉害吗？商老头，李晨安是老夫徒弟，你和他称兄道弟，往后你在老夫面前可就得叫一声师伯。滚！好好一文学大家，学什么武功？你的死老头教他，简直是误人子弟。师傅，商老哥，你们别吵了。商老哥，我来这桃花岛，其实想求你一件事。老弟，请讲。明日在你这儿举办端午文会，我想在你这儿打个广告。广告是谁？他惹你了？无所谓，你随便打，打一个不过瘾就打2个，老哥给你撑腰。老爷，外面广陵3大才子的霍书凡求见。让他滚蛋！这年头，什么阿猫阿狗都敢自称才子，他们有个屁的才！他们给李老弟你提鞋都不配。李老弟，好不容易来老哥桃花岛一趟，走，老哥带你走走。多谢商老哥。商老不见我们，应该是要着手准备明天的端午文会。毕竟，这可是1年1度的大事。没错，商大家是这次文会的评选人之一，一定很忙，否则以舒凡你的才华与家世，商大家定然会扫踏相迎。说的没错，连我都不见，商大家必然也不会见其他人。那是不是李晨安？那不就是商大家吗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商大家何等人物，怎可能和那傻子并肩而立？我知道，花满庭花老大人和商大家是至交好友，花老大人给他那酒取名，所以带李晨安来见过商大家。看在花老大人的面子上，当然也就不会拒绝见李晨安。这厮倒是懂得借花老大人的事。不过他到这文会场地来是什么意思？明儿个是端午文会，评选者有他的父亲，还有与花老干人相熟的张老先生。第3位评选是商大家，5位评选
3位与他有关，他是来投机取巧的。这李承安当真卑鄙。倒是没想到这傻子现在也会通过这些手段来追名逐利。不过遇到本少爷，他的计划要落空了。明儿咱们先到此地，将他那丑恶的嘴脸给揭露出去，自然让他计划落空。桃花岛上桃花酿，榕树下小酒馆恭祝端午文会圆满召开。饮一杯桃花酿，不胜人间一场梦。没灵感怎么办？饮一杯桃花酿，让各位才子诗词涌现。这些都是什么？亵渎！这是赤裸裸的亵渎！广陵城文会数百年，何曾见过这般荒唐啊！读书人以文养性，当疏远那铜臭，而亲近于诗词文章。那李承安倒是为他的桃花酿博得了众人的眼前，可他玷污了这文会的高洁。号外号外！小酒馆出新品桃花酿，赛过瑞露，入口飘香。什么？桃花酿比瑞露还好喝？我倒没想到李承安会弄这么一手。不过好啊，这桃花酿也将是我霍家的东西。什么？此次文会的评选有3人和他李承安有关系？可不是嘛！这李承安为了出名，简直就是不要脸！奴婢这是明目张胆的舞弊，这次文会根本就不公平。本公子要向贾凤仙学政大人举报。对，我们一起抵制李承安，让商大家出来给个说法。李承安，你个傻子也想翻身，和我霍家斗？本少爷不但要你身败名裂，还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贾大人，他们这是造谣诽谤我儿李承安，你为何认为他们是在造谣诽谤？回大人，因为我儿根本没有来参加这场文会，那舞弊之说何来？公平！我们要公平！李承安徇私舞弊，勾结评选，若是他李承安夺魁，我等不服。换评选！我们要求换评选，请贾大人出来，我们有冤情请愿。叫什么叫？一个个自诩为学子，你们学的都是些什么狗屁东西？你们自己瞧瞧，李承安他人在哪儿？李承安根本就没有参加端午文选。什么？李承安根本就没来？那本少爷做的这一切，岂不是成了笑话？是啊，李承安都不参加文选，到底是谁在借我等之手散播谣言？他告诉我的，打死这狗日的，害老子们梦里被商大家给训斥一顿。对，弄死他！还有他身边的一男一女也是。完了，霍兄，这女人还真如李承安所言是不行。若是你真娶了，会给你霍家带来莫大的灾祸。难怪这样，还真是。我在京都风生水起，一回来就事事不顺。这特马还没成亲呢，灾祸就如此之大。舒凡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滚！你这个二手货，给老子滚远远的！是，舒凡，老子叫你快滚啊！你这个不祥之人，你想害死我吗？桃花岛规矩严禁打架斗殴，若有违者斩。那女人当真不祥，刚离开，本少爷就化险为夷了。老黄，我听若若说，你当年可是燕秋山的大匪，被老夫人收服的。的确如此，也是跟着老夫人，我才有安身立命之所。你在燕秋山留下的人，而今在何处？蜀州，在蜀州收服了几个部落。你的意思？不是老夫人的意思。潘老夫人这是在给最坏的情况布局啊！蜀州好地方，行路难，易守难攻之地，距离京都极远，物产又丰富，自然条件得天独厚，乃是一道天险。这我就不懂了，少爷，桃花酿已经出来了，我们什么时候上市？明天。华平春降价与广陵散一样，桃花酿代替华平春入驻酒馆，只喝不带，同样200文1两。该让广陵散滚蛋了。若是广陵散降价呢？他降多少，我们就降多少。好。对了，你去将蔡正姚粮库的粮食全部运过来，暗中进行，以防生变。我这就派人去办。这潘桃花真该死！本皇子都让母妃去说亲了，钟离若水的娘都同意了，潘桃花竟然敢拒绝。根据消息，潘桃花要准备让钟离若水出嫁了，嫁给广陵城李承安。钟离若水这次回来就是筹备大婚的，看来潘老夫人是铁了心不让钟离府站队。无论是钟离府还是京城的定国公府，必须要为本皇子所用。钟离若水是本皇子，李承安是个什么东西？让他死！于龙会在广陵城的分舵被捣毁了，看来本相要亲自带着于龙会去一趟。你疯了，就不怕太子的反扑？秘密前去就行，有人会帮我扮演好。既然潘老夫人不知好歹，是时候该逼他一下了。杀李承安，抢钟离若水带回京都，到时候二皇子与他成事实，看老夫人怎么选。爽，这就是华平春啊！果然不负盛名，没想到我有生之年也能喝上。现在华平春降价了，与广陵散一样，已经卖到各大酒楼中，以后都能喝到。
有这酒，同样的价格，谁他娘的还喝广陵散啊？别说同样的价格，就算高一定，老子也不会喝广陵散了。唉，华平春都这样了，不知道那更胜一筹的桃花酿又是何等滋味。喝不起，喝不起，有钱你都不一定喝得到。现在小酒馆需要排号的，他妈的！现在小酒馆外都是排的第2天的号，去晚了还只能排第3天的。现在整个广陵城都在传华平春与桃花酿深受喜欢，仅仅1天时间，我们广陵散便在广陵城卖不动了。李承安那厮，他将桃花酿弄得满城皆知，现在该如何应对？慌什么？他给桃花酿打出人气越高越好，最后得利的还不是我们。不过现在也是时候了，让他把桃花酿和华平春还给我们，先给他来个釜底抽薪。伯父的意思是烧了蔡正尧的粮库。既然已经酿出来了，说明大规模的酿酒法子已经成熟了。烧了蔡正尧的粮库，正好也告诉广陵城的人，霍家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拿捏的。侄儿这就去安排。先等等，2件事一起办。此事侄儿已布置妥当，用的是咱们霍府的300副院，由周教头亲自带队，当午场策策。让陈彤和叶破也去，他们都是2阶高手，一个小小桃花山，排手可杀。好。怎么，这春已经过了，莫非你还在思春？按照时日算来，他那桃花酿当上市了。霍家哪能让他的桃花酿顺利上市？霍家打的主意肯定是要抢了他那酿酒的法子。无妨，他能应对。剑武的宗门可是已经下山了，那坏家伙可别被那些莺莺燕燕迷了眼。明日我就离京了，奶奶让我在桃花山庄举办婚礼，我恐怕去不了，只能提前祝你大婚快乐。谢谢。傻姑娘，这场婚可没那么简单。怎么，想要考个状元？考状元这事儿得你来。看来你还是有自知之明的。李府是书香门第，你在二井沟那巷子弄个小酒馆，就已经足够丢李府的脸面了，却没料到你还真想要当个商贾。端午那日你在桃花岛弄的那一出，简直丢脸到家，我恨不得钻到地缝里去。那你钻没钻？我是来告诉你，你要发财就滚出李府，断绝所有关系。你弄出那桃花酿，可知道霍家会对你怎么样？自己一个人死在外面就算了，还要拉着李府为你陪葬。李承安，你居心何在？你敢打我！你这个被赶出家门的弃子，你居然敢！无知，你那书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你再说一个字，我就打死你！我李承安哪怕离开李家，李家也不是你能说了算。看不起商贾，你读书的费用哪里来的？什么东西不要钱？你清高，有本事不花家里1分钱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对我指手画脚。你若担心被霍家报复，自可以离开李家，你敢吗？离开李家，你就是一无是处的废物！滚蛋！再敢出现在我面前，我让你跟你娘都从李府滚出去！京城来的信。哈哈，若若要回来了，本少爷要结婚了。不过若若回来之前，也的确该解决霍家这个麻烦。今晚就开始吧，既然他们不动，那我们就先动。好嘞。李承安的酒坊筑有一座高墙，所以飞上墙头去到墙里面放下吊桥这件事，就劳烦陈先生和叶先生了。陈先生和叶先生放下吊桥之后，务必带着护卫冲入酒坊。你们要记住，要将所有的酿酒师傅全部活捉回来。至于其他人，统统给我杀掉！如果李承安也在那里，我要他的脑袋！你们所有人听命叶管家的安排。记住，蔡正尧有3处粮仓，但都在西市的西北角。他守卫粮仓的护卫只有6人，杀光他们，烧了他的粮仓，完成任务，每人奖励纹银100两。此时末出发。我在府上等着你们的好消息。有时候吧，我还真不明白你小子，作为钟离府年轻一辈最出色的子弟，甘愿在广陵城浪费时间。广陵城有什么不好？这里的水可不比京都浅。前丞相李家，我钟离府掌握江南粮仓的沈蔡2家商家，霍家、丽静司、鱼龙会、皇城司，数都数不过来。你若真担心李承安，看着我干嘛？我又不会害他。我就好奇了，现在的情况是霍沈2家对付他一个，你说谁会赢？要不你帮他一把？三妹的确有过嘱咐，但父亲不允许。父亲应该想要看看他如何破局。若他真的胜了，那他就是我钟离府的女婿。
兄弟们，给老子杀光他们！所有人搬粮！统领，那边西市那边着火了，还有人今晚跟我们做同样的事。哼，不管，都快点，给你们半个时辰。父亲，还是李承安有先见之明，将粮食全部搬空了。走，我们回家，找个日子，为父和李承安聊聊。你接下来去他的身边做事。那李承安当初在衙门外打了你一顿，姐姐记得这件事，他会后悔打你这一顿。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李家弃子，他居然敢3番5次的羞辱我，还让舒凡对我升起厌恶之心，他是真的该死。你看着吧，今儿个晚上霍家会对他釜底抽薪。他若是就在桃花溪久住，他便见不到明天的太阳；他若没在，等他知道消息后，只会剩下绝望。我要他一辈子都活在绝望之中，我要他沦为乞丐，永世不得超生。姐，那是不是李府要连根拔出？一步一步来，到时候姐让他的妹妹李巧熙做你的妾。好，我天天打他，让他后悔这辈子是李承安的妹妹。过了今晚，那李承安就算没死，他也啥都没有了。姐，孩儿在，明天你就带几个护院去二井沟把李承安的小酒馆砸了。若是他人在，就连人一起给砸了。孩儿遵命。老爷，老爷，看来事情已经办妥了。老爷，咱们的粮仓被烧了。你说什么？咱们的粮仓怎么了？被烧了！啊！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老爷，我等去烧蔡正尧的粮仓，一切都很顺利。完事之后，按照家主的吩咐，我等正在回来的路上，却不料看见东南角也起了大火。等我们赶到的时候，正想要救火，却杀出一帮人，他们见人就杀。连叶管家也被他们杀了，小的是拼命逃回来向老爷报信的。所有的粮食都没了，霍家必然会拿到酿酒的方子。我把所有的粮食都集中在粮仓，全力支持霍家酿酒，现在全没了。知不知道是谁干的？小姐，小人不知啊。你小子今晚搞这么大的动静，就不怕？原本还在想如何处理，结果蔡正尧传来消息，今晚搞事的可不止我一个。这下大家都动手了，谁也不干净，我怕啥？你劫了沈家的粮仓，这次会让他们大出血，甚至动摇沈家的根基。那不正好？哪有人永远当老大的？蔡正尧可是等这个机会等很久了。看来今晚不安分的还不止1、2人。老夫就想好好的喝个酒，明儿个去弄个酒葫芦，往后记得每天将为师的酒葫芦加满酒。雕虫小技，去死吧！杀！高手，但老子是2境高手，就凭你们也想挡老子？没想到这李承安暗中藏着这么一批高手，若不是我们出手，还真攻不下来。可惜遇到了我们，算你们倒霉。今日桃花溪酒坊一个不留。该出手了，点子扎手，会出人命的。错刀堂的刀法比之木山刀确实差得有些远。前辈何人？你娘可好？家母尚安。那就回去侍候你母亲。多谢前辈手下留情啊！晚辈见过吴老前辈，前辈若是有暇，还请来错刀堂坐坐。去吧。谢前辈。前辈，老夫和你娘不认识。师傅，一个不留。你赢了。你还是不甘心去蜀州？老师的意思不是。
家父的意思。钟离府为什么会帮我逃过这一劫？家父说，你帮过李承安，钟离府也需要一个人去蜀州。钟离府已经将李承安视为府上的人了。也对，毕竟李承安赢了。请你转告你父亲，刘多会将蜀州经营的滴水不漏。等会儿有人报官，就让官府去查。你不担心霍传明用官府的力量去威胁李承安？让他去威胁。那小子抱着厉静寺的牌子始终如一，这不是个好事。打眼了啊！300个护卫，连那条宽不过3丈的桃花溪都没有迈过去。2个2境上阶高手，一个不见了人影，一个死无全尸。这个李承安，而今来看，我们都走了眼。钟离府厉害呀，这才叫落子无形。爷爷的意思是，这件事的背后有钟离府在帮着李承安。当然，能杀死2个2境上阶高手，唯有1阶。大宁能随便拿出1阶高手，只有钟离府。既然已经得罪了，暗的不行就来明的。传明，你将李承安酒坊里所有的人抓回去，不要杀人，逼问出酿酒的法子。都把武器放下。二狗子，你过来。陈捕头，捉拿李承安。这位大人贵姓？本官霍通判。哦，原来是通判大人亲来，不知在下何罪之有？外面那300具尸体还摆在那儿，莫非你李承安敢做不敢当？大人这话说的，他们拿着武器来杀我，我才是受害人。你不去查是谁人所为，反而来捉拿我这个受害者。本官不用你来教导，本官当然要从你这酒坊开始调查。陈捕头，将这酒坊所有人统统拿下，违命者杀！李公子得罪了。霍传明，本少爷给你3分颜色，莫非你还要开忍不成？本想给你留点颜面，指不定某天你霍家还会与我李承安有些往来。既然你不知好歹，那你别怪我。草民是谁给他的勇气，居然敢直呼我名字？怎么，你指望钟离府的人来救你？本官告诉你，这是一件大案，就算钟离府也没有资格插手。好大的官威！本姑娘倒要看看我钟离府有没有资格。李郎，李老，我想你了。欢迎回家，不过先等我打发走他们。霍传明，你胆子很大，敢跑到本小姐山庄来抓人，要不要去钟离府抓人？该死，这钟离若水早不回来晚不回来，偏偏在这个时候回来。三小姐，我也是秉公行事，还望三小姐莫要为难本官。也就是说，你今天抓定我了？当然，不仅是你，还有你作坊内的所有人。既然如此，那你看看这个，再决定要不要抓本官。鱼龙会舵主令，宋元平才死多久，鱼龙会舵主就换人了，还是他？这怎么可能？宋元平不是他杀的，所以这舵主令只能是鱼龙会给的。你怎么可能是鱼龙会舵主？这么说，小霍是不相信了。莫如你去京都问问总舵的长老，或者问问姬丞相。这，在下不敢。你来这里的目的是什么？你我都清楚。既然你们已经不要脸，那本少爷也要收点利息。还要抓我吗？不敢，滚！你真是鱼龙会舵主？当然是假的，当时杀了宋元平，从他身上薅走的，没想到还挺好用。你是不是傻？就不怕鱼龙会找你麻烦？分舵都没了，他们腾不出手。你不是说至少2个月吗？怎么这么快回来了？当然是回来跟你成婚了。你看，都是些什么嫁妆？怎么样？娶本姑娘是不是赚翻了？这么多嫁妆，我可拿不出相应的聘礼。看来我只能将自己当成聘礼给若若了。德行，快走吧，好好装扮一下桃花山庄，以后这里可就是我们2人的家。该死，该死！李承安怎么成为了鱼龙会舵主？现在已经不是考虑能不能拿到酿酒发子的事情了，而是李承安如何用鱼龙会报复霍家。若是他真这么做，霍家要完了。他并不是鱼龙会舵主。谁？你可以叫本相姬丞相。姬丞相，你是姬丞相？下官霍传明拜见姬丞相。起来吧。不知丞相大人为何来广陵城？还有您说的李承安不是鱼龙会舵主，又是怎么回事？本相并没有任命广陵城鱼龙会新舵主，他那块牌子是宋元平的。原来是这样。这么说，宋元平真的是李承安杀的？你霍家想要桃花酿酒的法子，姬丞相来这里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不管是什么，
这都是霍家一次飞黄腾达的机会。回丞相，我想，好，你霍家愿意跟着本相，倒是可以给你们霍家一次机会。还请姬大人吩咐，我霍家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这一次本相秘密前来，不得暴露行踪。本相要你霍家办一件事：钟离若水即将大婚，本相要这场大婚中，除了钟离若水，其余人死。属下定不负姬大人所托。很好，我带了些高手，保证让你万无一失。时辰到，请新郎新娘进堂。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称，一拜天地。慢着！你是谁？为何要阻挠我的婚礼？我是谁？你还不配知道？当然，一个死人也没必要知道。三小姐，你当真不为钟离府考虑？你能嫁的只有二皇子殿下。现在跟我走，或许还能好好谈谈。今天是我大婚之日，我不想动手，还请你离开。李承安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霍传明，本少爷已经放了你一马，看来你是真嫌自己命长。李承安，你装什么？真当我不知道你鱼龙会舵主身份是假的吗？你好大的胆子！既然敢冒充鱼龙会，你就等着鱼龙会无尽的追杀吧。不，都不需要鱼龙会追杀，你今天就要死在这儿。不仅是你，今天你这里所有人都会死。这么快就知道我不是鱼龙会的，我还想着去霍家敲诈一笔。所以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闯桃花山庄，不把钟离府放在眼中？整个山庄都已经让人封了，没人能出得去。等所有人一死，谁知道是我干的？惹怒了钟离府，你霍家是不想活了？我霍家如何？不需要你这个蝼蚁指手画脚。你死后，不仅酿酒的方子是我霍家，我霍家还能更上一层。所以你的依仗就是他了。我没说错吧？姬太，姬丞相，你竟然知道姬丞相？我当然知道，只是没想到你也会参与进来。你们要不来，我这场戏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唱进去。你说什么？你知道本相？没错，姬太，我等你多时了。我们可是恭候你多时，所以这是针对老夫的一个局。恭喜答对了，今天可不是我成婚，而是给你准备的葬。为了引你过来，这场戏是足足准备了数月。钟离府潘桃花，没错，的确是潘老夫人的继父，提前写信告知了我。你们就这么笃定本相会来？二皇子身边的助力有你，有燕国公主，我是期盼着二皇子，可惜他没那个胆。反正你们都会来一个阻止这场大婚，来谁都一样，死一个足以破坏京都现在的平衡。哈哈，好一个潘桃花，老夫还真是醒瞧了。不过真以为吃定本相？本相这次带的人少，可个个都是顶尖高手。只要杀了你，带走钟离若水，赢的依旧是我。你觉得我钟离府就没有准备吗？你的人已经被吴喜臣前辈缠住了。吴喜臣消失了20年，竟然藏在广陵城。算了，怎么也没想到潘桃花竟然用自己最疼爱的孙女来做局。如今唯一的破局之法，只有钟离若水。你钟离若水不会武，你不是？我当然不是小姐。老夫人让我给你带一句话，请姬丞相赴死。下一个该谁了？你们完了！你们竟然敢杀当朝丞相！杀了又如何？不仅要杀他，还要杀你！我可是广陵府通判，我现在要逮捕你们！上！所有人给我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你们以为会放过你们？李承安，我今天先杀了你！你一个傻子，怎么可能会武？我师父可是吴喜臣。放过我，霍家不会再打酿酒方子的主意。我们愿意退出广陵城的市场，全部都让给你。你霍家一次次的给我使绊子，现在知道求饶。你带人杀进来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求饶？你霍家的市场份额我会亲自吃掉，不需要你让。不仅广陵城的市场，整个大宁的市场我都要吃掉。你霍家现在后悔与我为敌，晚了。
将所有人全部杀掉。姑奶奶，别生气了，好不好？哼，你竟然跟奶奶串通在一起瞒着我！我这也是迫不得已，毕竟这是你奶奶定下的计划，不能有一点闪失。瞒着你，才能让姬太他们相信，知道的人越少越好。枉我还期待了那么久，精心挑选的嫁衣，结果跟你拜堂的竟然是见我。假的，假的，不是真拜堂，而且连双方长辈都是假扮的，怎么能作数呢？我李承安怎么可能喜欢别人？浮世3000，无爱有三，日月与卿，日为朝，月为暮，卿为朝朝暮暮。就会说好听的。那你说什么时候娶我？这件事其实老夫人已经安排好了。奶奶有什么安排？老夫人说，等这件事结束后，就让你带着我回京都定国公府，他们亲自为我们主持婚事。当真如此？自然不能便宜，不过还需要等些时日。一来霍家倒了，我们需要消化霍家留下来的市场；二来京都那边也在有动作，姬太一死，平衡被打破了，现在是关键时期。储君之争是各方势力的角逐，不会短时间结束的。那得等多久了？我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我们先偷偷的在广陵城成婚，然后再去京都。这样不好吧？我奶奶都承认你了，你现在已经是钟离府的人了，难道说你不愿意？好，就依你。这是对你的奖励。